在小小的院子里面挖呀挖呀挖，挖小小的修为。界面香，修士都说苦海难渡，而苦海无非界海的一朵浪花，界面香一旦点燃，就会引界海中的大恐怖降临。灭世的东西也让我挖到，天道你要故意的！罢了，此香只有我筑基后才可点燃，但也只有我筑基后才能镇压，还是继续挖地吧。在小小的院子里面挖呀挖呀挖，挖到一件小肚兜，还是热的，难道是我把仙界某位仙子给挖下来了？皓月女帝，今日你死定了！是吗？萤火也敢与皓月争辉？仙路尽头谁成雄？一介皓月都成空！不过，哪个敢言无敌？哪个敢言不败？为世间第二皓月女帝。世间第二？谁？还有谁比本帝更强？一把锄头。没想到本帝的本命皓月会被一把锄头挖走，如今唯有转世重生方能自保。在小小的院子里面挖呀挖呀挖，挖小小的修为。小月亮，不过对我来说也不过是普通的石头罢了。咦，竟然还有人转世。罢了，不干预他人因果，还是继续挖地修炼吧。寻常修士炼气期最多9层便可筑基，结果我靠挖这黄天厚土20年，炼气已经3万层。天道，你耍我呢！大道50，人遁其一，收3个气运之子，发能铸成无上之基。收徒就能筑基？小天道，你不早说！仙尊大人息怒！不过收徒，我凭空上哪儿收徒去？宗主大人，吴长老通知你前去参加升仙大典收徒，希望升一个修炼20年还在炼气期的废物，还需要我一个结丹修士伺候，还不是因为有个好爹。收徒，还挺巧。这样吧，等我先把这香收好就去。对了，可有人拜入我北极峰？半柱破香也当宝贝，北极峰真是要完了。回峰主大人，本来确实有一女子拜入北极峰，但听说在上山的路上遭遇凶兽袭击。啊？那她人现在在哪儿？人已经死了。什么？死了？女儿，你在哪儿？妈再也不逼你了。为什么？升仙大会在即，你拜入北极峰只会坏了我和主人的大事。要怪，就只能怪你运气不好。主人，我们下一步是？不急，你且回去继续破坏北极峰的护峰大阵便是。是。没想到我皓月女帝也有重生的一天。挖我皓月的锄头强者，等本帝找回皓月重回帝位，就一定向你复仇。女儿，妈终于找到你了。妈，原来这具元身竟是为了逃避家族联姻才来仙门拜师，结果资质奇差，只能拜入最烂的北极峰。可惜刚才那个侍女怕原主坏了好事，直接把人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？唉，下界凡间的人手段真是不堪入目。不过本帝占了你的身体，
就定会帮你报仇。现在宣布宗门各峰拜入的弟子数量：神剑峰102人，御兽峰76人，耀元峰60人，弱水峰55人，北极峰0人。等等，小女子岳梦璇愿拜入北极峰。岳梦璇，她不是死了？岳梦璇好像是这次升仙大会资质最差的弟子，竟然拜入了最废物的北极峰。果然是废物配废物，绝配！就是可惜这张风华绝代的脸了。不是说拜入我北极峰的弟子死了，怎么还有一个？在常人眼中，我只是个炼气废物，难不成他是看上了我帅气的俊颜？竟然还是气运之子，看来他就是我命定的大徒弟啊！就是你要拜入我北极峰，那就速速拜师，跟为师回北极峰吧。他就是原主要拜的那个废物峰主，可惜这具身体有本地的地魂附体，天资无双，他不配做我师尊。峰主大人，那只是随手一提，小女子还想再看看。一道宗宗主和各峰峰主到。快看，是极道宗宗主，不愧是修仙界第一美人。听说她曾经发誓，谁要是能揭开她的面纱，就嫁给谁。但这么多年来，没有一个男人能做到。20年了，望生，你终于要收到弟子了。竟然还是太阴之体，绝世天骄。那此等天骄之女，就更应该拜入我神剑锋门下。只要这次北极峰收不到弟子，我就有足够的理由请求宗主取缔北极峰。徒儿，你再考虑考虑，我北极峰上应有尽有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满足你。峰主大人，如果我没了解错，北极峰好像是极道宗最废的山峰吧？没错，以你的天资，拜入我神剑峰才是最好的选择。此乃千年蛟龙的蛟龙蛋，若是孵化，有5成能孵化成神兽血脉，让主人战力无双。本地乃仙界皓月女帝，区区蛟龙蛋根本算不了什么。但比起拜一个境界最低的炼气期为师，神剑锋的确是最好的选择。小女子岳梦璇愿拜入。徒儿等等，为师的礼物你都还没看过。季峰主，你一个炼气的废物，我女儿是不会拜你为师的。峰主大人，我是不会。这是肚囊。本地竟然能在上面感应到皓月的气息，难道本地的皓月就在北极峰上？哈哈哈哈哈！季师弟，你是不是挖地挖傻了？竟然拿一件布袋收徒！季望生，我女儿是绝不会拜入你北极峰的。小女子岳梦璇愿拜入北极峰。什么？神剑峰可是5峰最强的峰，结果岳梦璇却拜入了最废物的北极峰。他疯了吧？女儿，你在干什么呀？拜入北极峰就废了，还不如和妈回去嫁人，安稳一生啊！妈，我有我的打算。区区凡人也敢指点本帝做决定，若非你是这具身体的母亲，本帝都不会叫你一声妈。岳梦璇，季望生就是个炼气废物。你当真要拜他为师？抱歉，季峰主，小女子还是更喜欢这件肚兜。谢师尊。你简直放荡！梦璇，你糊涂啊！为了件破肚兜，就这样葬送自己的前途，我看你还是和妈回去嫁人吧。妈，我说了，我有分寸。
这可是沾染了本地皓月气息的肚兜，你们懂什么？不行，若北极风有此等天之娇女，大人交代的大事就麻烦了。岳梦璇，只要你拜入我陈剑锋，极品灵石、上等洞府随你选，现在改拜还来得及。封主大人，小女子还是决定拜入北极风。女儿你，简直找死！二师兄，你这是公然想对我的弟子动手吗？等下可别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哼哼，本座若动手，你一个炼器也能拦我吗？鸡师弟，好了，肃静，姬无道，望生是正常收徒，你再捣乱，休怪本座出手了。可宁青身为一宗之主，实力深不可测，一向偏袒姬往生。今日若真动手，他讨不到好处。哼哼，宗主说笑了，小师弟肩上沾了灰，我只是想给小师弟拍拍。这样啊，那二师兄要是没事了，我就先带着弟子走了。等等，季师弟，别以为你爹为宗门战死，宗门让你一个炼器的做了20年的封主，让本座也要偏袒。3日后，登仙台你我2封对战，谁输谁就让出封主之位。行啊，二师兄，你自己找死我也拦不住。徒儿，我们走。主人，没有除掉岳梦璇是奴婢大意了，下一步我们该怎么办？你继续留在北极峰破坏阵法，3日后，北极峰和天骄弟子都是本座的。徒儿，北极峰到了。这也叫仙门山峰？这分明是乡下吧？哎，玉儿，妈去给你收拾屋子，你再考虑考虑神剑锋吧。徒儿，其实我这不是普通的院子，万事需用心去看。不是普通的院子，难道还是仙界吗？这泥巴还能是皇天厚土不成？是师尊，徒儿记下了。北极峰护山大阵的阵眼，竟然只是一块石头！师尊不好，他要破坏北极峰的阵法。徒儿放心，这北极峰的护峰大阵随为师实力运转，如今也不知道多少道了，他还动不？成了！北极峰阵法竟然还有9亿9千万道！师尊他晕了，应该是吓晕了吧。对了，徒儿，你先稍等片刻，为师回屋给你取样东西。吓晕？我看分明是前任峰主设下阵法太强，这侍女被反噬了。这便宜师尊也是心大。鸡，师尊还学凡人养鸡，难道这也是什么考验不成？鸡，你才是鸡，你全家都是鸡。你骂谁？不对，你是化神期的妖兽。普通修士万人里都出不了一个化神期，你这么强大，为何会在这么废物的北极峰？哼，我鸡哥彪悍的人生不需要太多解释，那都要从峰主大人一个喷嚏说起。想不到我鸡哥也有成为化神期大妖兽的一天，以后我就是肌肉猛男鸡哥是也。什么强者？一个喷嚏就能让整个宗门灵气复苏？哼，无知的凡人，你那点小小的修为，根本无法理解峰主大人的境界。还能是什么境界？大陆修行境界分为炼气、筑基、结丹、元婴、化神、半步飞升和地境。师尊难道不是境界最低的炼气？
也不知道本地的皓月会藏在北极峰的哪里。徒儿，这当世最强剑法，为师找到了。这是为师早年自创的剑法，入门有些难度，你可随时来请教为师。小草剑诀，这名字一听就是给凡人修的基础剑法，这也叫最强剑法？还入门有难度，师尊又吹牛。是师尊，徒儿定会认真钻研，有不懂的再来请教师尊。我这徒儿真是乖巧啊，为师也得多努力才行。女儿，你看吧，跟着这种师尊有什么前途？改拜神剑锋才是正道。妈，你没事先去熟悉周围环境吧，我还要静心修炼。这种基础功法，也就便宜师尊才觉得有难度。等本地3夕练会，还不惊呆师尊的下巴。怎么可能？这剑法看似简单，每一招每一式却都暗合天地至理，深奥无比，本地连入门都无法参透。师尊从哪儿捡来的功法？都3天了，没想到徒儿连入门都没有，还憋在屋里不来请教为师。难道是我这徒儿长得太白，怕出门被太阳晒黑了？罢了，谁让我是师尊呢？为师就助你一臂之力，这样徒儿总能领悟到剑意了吧？我堂堂皓月女帝，就不信连本凡界剑法都无法入门。这是小草的剑意。本地突破了，本地果然天资无双，即便转世重修，如此深奥的剑法，也能3日领悟。不错不错，总算突破了。不枉为师亲手为你准备的这番大阵仗啊！啊，我突破是靠你？当然是靠为师。这些都是为师给你种的小草，乃皇天后土所育，就算是只猪，天天看着也能领悟。师尊，你妈谁是猪？师尊真是张口就来，还皇天后土。我能学会，分明是靠本地登峰造极的悟性。师尊，既然你说我突破是靠你，那你一定很强吧？当然。师尊，到你了。唉，为师上一次出手还是炼气1万层的时候，如今一晃都炼气3万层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实力了。师尊，谁不知道常人炼气最多9层，你还几万层？你是不是不敢？那徒儿你就看好了，为师只示范这一次。师尊，你倒是快动手啊！为师已经挥过剑了。啊？哦，刚才为师剑光太快，徒儿你还是肉眼凡胎，还看不到，倒是为师疏忽了。也不知道我这剑劈到哪了，希望没伤及无辜吧。季望生，你也真够废物，竟然和徒弟玩草。峰主大人，3日已到，击峰主有请。哦，二师兄竟然这么着急送死，
行，那就走一趟吧。师尊到底知不知道他一个炼器有多弱？有绝世剑法在手都学不会，就知道在徒弟面前吹牛。看来要保全北极峰，还得靠我。一个废物峰主，一个刚入门的弟子，季望生。今日这峰主之位，你是让也得让，不让也得让。皓月那个蠢女人自诩仙界至强，结果被一把破锄头给挖没了。从今往后，仙界就是我金乌女帝的天下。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一根小草竟能将本帝的太阳斩落！本帝发誓，定会找你复仇！师尊，这次比试就由弟子出战。姬无道，你别忘了望生才炼气期，姬小人可是筑基期，你是要姬小人出战？宗主，我当然知道季师弟还在炼气期，所以就由季师弟身边的侍女替本座出战了。没想到这姬双月是二师兄身边的人，不过季望生不会连自己的侍女都打不过吧？不，望生哥哥是最厉害的，只是你们不知道，不准你们诋毁望生哥哥。玉雪师妹，可季师弟现在还当缩头乌龟不敢应战，我看直接宣布我神剑锋胜利吧。季望生现在估计想破脑袋，也想不到我竟然是神剑锋的人吧？是吗？季望生，你还真敢来应战！季望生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你早就猜到了？你一直在我北极峰鬼鬼祟祟，我想不知道都难啊。你说谁鬼鬼祟祟？我看你不过是故作镇定罢了。望生，修士差一个境界，如差天堑。姬双月也是筑基期，你当真要战？区区筑基而已。师尊，这一战我来。徒儿不用。唉，罢了。徒儿想实战练练手也可以。徒儿毕竟不是温室里的花朵。当初就是此女子杀了这具身体的原主，既然本帝占了这具身体，本帝说会为她报仇，也说到便会做到。太阴之体又如何？刚入宗门3天就敢为季望生出头，今天我会让你悔不当初！看剑！不好，这是筑基期的杀招剑法，这弟子是死定了。岳梦璇，你竟然能接下我的筑基剑法！你才修炼3天就筑基了！主人，救我！废物！这是我神剑锋的元婴法宝赤骨鞭，接着！神剑锋竟然拿出元婴法宝来对战，本帝才刚重生修炼，到达筑基期已是极限，难道今日本帝就要输了？姬无道，望生的徒儿只有筑基期，你竟然用元婴法宝对付？宗主，比试可没说不能借助法宝，而且两峰比试比的不就是修为、底蕴？若是北极峰也有宝贝，我当然也不会阻拦。不过季师叔怕是连一件像样的法宝都拿不出来吧？谁说的？我北极峰上随便一挖都是法宝。徒儿接住，好好体会为师昨晚教你剑意。都这种时候了，本帝这便宜师尊竟然拿了一株草给本帝。罢了，本帝今日就算陨落在此，也是命有此劫。愿望全受死！我输了！怎么可能？未能爆发前所未有的力量，这就是太阴之体的恐怖天赋吗？难道刚才是因为本帝的天资被激发，才能打过元婴法宝？主人，我谁说我神剑锋输了？
废物还不快下去！接下来我为师尊出战。这是元婴期巅峰的法宝，既无道，姬双月已输，神剑锋岂有再战的道理？宗主，比试又没规定山峰不能续战，就一场定胜负，未免太过草率了。没错，姬望生一个炼气期却当了20年峰主，难道就因为姬望生爹为宗门战死，全宗门都要偏袒他？他一个炼气凭什么和我们平起平坐？不，望生哥哥很厉害的，不许你们说望生哥哥。不愧是元婴期巅峰的法宝，微微靠近便伤及肺腑。难道今日本帝就要输给一个区区筑基？罢了，他毕竟是我师尊，为他而死，也绝不认输。徒儿，谁叫自己上？师尊，玩累了就下去歇歇，剩下的交给为师。季师弟这是要帮忙，可以，毕竟师弟出不出手都不影响大局。不过你想怎么帮？哈哈哈哈！季师弟，你就打算让一只鸡替你弟子战斗？鸡，我没看错吧？北极峰的底牌是只鸡，废物峰主配土鸡，真是绝配呀！愚蠢的凡人，等下我鸡哥就让你们都开开眼。差点忘了师尊靠坑蒙拐骗，还真收服了一只化神期妖兽，有他在，北极峰还有一战之力。女儿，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季望生，生死关头，你竟然派一只鸡上场，是想害死我女儿吗？女儿，你快下来！现在改拜神剑锋，或者跟妈回去成亲，都还来得及。妈，我岳梦璇从来没有临阵脱逃的道理，这次北极峰必赢。姬小人，出手吧！岳梦璇，你竟然死都不屈服，那我神剑锋得不到的弟子，谁也别想得到！直接用全力，不留活口。试试。女儿，小心！北极峰受死！姬小人，快住手！去吧。这是化神期的大妖兽！徒儿，这北极峰竟然有化神期的妖兽！不可能，季望生一个废物怎可收服如此强的妖兽？一血就知道，望生哥哥最厉害了。看来3天前北极峰果然掉落了至宝，连化神期妖兽都被笼络。如今本座怕也不敌，此乃本座向教主大人求来的破阵符，一符破万阵。你立刻回北极峰，破了北极峰的护峰大阵，不得有误。是，主人。只要姬双月破了北极峰的阵法，之后就能暗中不声不响杀了季望生了。望生，没想到你还得了此等机缘。既然胜负已分，本座等等，宗主，不过死了个弟子，谁说我神剑锋输了？神剑锋还有本座，给我破！北极峰护山大阵竟然还有9亿9千万道，这要怎么和主人交差？最近北极峰掉落了仙界至宝，主人才想夺取北极峰。若是我能提前找到，杀不杀季望生夺取北极峰也无足轻重。奇怪，仙界至宝到底被那个炼气废物藏哪儿去了？收徒还挺巧。这样吧，等我先把这香收好就去。
难道仙界至宝就是这半炷香？这不就是普通的香？难道要点燃？季师弟，北极风的对手还有我，算时间，姬双月那边应该差不多了，本座也不用再拖延了。二师兄放在我身边的人还真是不安分。你猜到了？北极风你们动什么都可以，偏偏动了底线，那就灭了。季师弟，姬双月已经去了，你来得及阻止吗？是吗？姬双月因蛟龙血脉才能点燃界面香的一丝星火，及时止损，希望不会有什么大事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不，姬往生绝对不是炼气机。吾乃文天帝，赤可遮日月，实际神魔血。念我真名者，无必感应其兆。二师兄，你的人我已经灭了。哼，季师弟，本座的侍女姬双月乃筑基期，是你一个炼气期就能隔空灭得了的，绝不可能。信不信由你。唉，师尊真是牛皮越吹越大。不过北极风的阵法那般强大，姬双月被反噬而死，倒真有可能。姬无道，刚才你的话本座都听到，同门之间怎可如此尔虞我诈？你也配做一峰之主？可是宗主，季往生他一个炼气的，就因为他爹为了宗门战死，就能做20年的峰主，凭什么？马上姬双月就会破了北极风护封大阵，到时季往生是生是死，可不是你能阻止得了。二师兄，你再确认一遍。不对，姬双月这个废物到现在还没消息，难道真的死了？呵呵，一介侍女罢了，就算死了又如何？你们还不知道吧？我哥哥乃大陆第一宗神道宗长老姬望道，尔等也敢挑衅我？姬望道，这可是大陆如今修炼第一人，半步飞升境。没想到姬无道他竟然有这样强的后台。以姬望道的实力，一旦降临，恐怕整个极道宗都将毁灭。化神期的妖兽也是蝼蚁。完了完了！为了个炼气废物，竟然要搭上整个极道宗！已经来不及了！师尊，不好！本来这张底牌本座还不想用，这都是你们逼我的。女儿，这下极道宗大祸临头，现在跟妈回去嫁人还来得及。本帝身为仙界女帝，就算一死，也没有不战而退的道理。快，所有极道宗弟子都先避战撤离。望生，你去藏心阁带宗门核心传承先走，我们断后。宗主凭什么？这一切都是季望生这个废物害的，凭什么让他走？望生哥哥，快走！浴血就是死，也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师尊，你快逃吧，这里我来殿后。徒儿不用逃，来就来。不过为师动一根食指时。望生，你真是死到临头还在说大话！马上
马上我哥哥就会来了。弟弟，为兄马上就来救你。神道宗自诩名门正派，却干尽人性罪恶的事，这就是人界罪恶的递减。你，一只区区文兽，也敢评判神道宗，评判本座？列阵！不，所谓至高，不过无餐盘上一抹形皮。师尊，蚊子大人饶命！杀你，分明也算为此方大陆行善了。死吧！怎么办？我们要向宗主求救吗？求救个屁！还不快跑！尔等修为太低，还不至于本地大开杀戒。竟然有绝世强者的气息，一定很美味。您听，我哥哥马上就要来了，交出寄望生，否则整个极道宗我不保证能有活口了。宗主，鸡望道乃大陆修仙第一人，我等合力也难抵3击。用一个炼器废物换不被灭宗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不，望生哥哥才不是废物，浴血就是死，也不会让望生哥哥受伤的。宗主，你们就没发现不对吗？半步飞升境，半步时间就能穿越虚空到达千里之外，用令牌呼唤更不可能没有回应，除非对方陨落。胡说！寄望生区区一个炼器的，也懂天眼术法？只需一念，大陆之事我皆知。绝对不可能！我哥哥那么强，怎么会死？哥哥！怎么回事？难道有更厉害的强者降临？一只小蚊子，不好，都退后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寄望生，一只蚊子也让你怕成这样？除非本座我亲自确认。我不信我哥哥死了！执念太深。奇怪，此人分明才炼气期，隐隐显露的气息比那个天上的还强。不过，都是我文天帝的盘中餐。师尊，这不就是只小蚊子？连个名字都不配，徒儿帮你拍死他！徒儿慎言，他的名字我叫没事，但你们若真心呼唤，会承受不住炸开的。不过幸亏出来的只是一只小蚊子，否则我没筑基，还真无法应对。可恶！此人是说，他一个炼器都能对付本帝？羞辱本帝！死！不好，休想伤我徒儿！开！这是结界，师尊
打一只蚊子都要开个结界。季望生等下不会还要和一只蚊子大战300回合吧？吾乃界海文天帝，蚁族最强，3岁炼气，10岁称王，人界凡人都不过是吾嘴里一抹腥甜。那还不是只小蚊子？你再看看本尊实力。你此间竟然有炼气3万层的炼气修士！小蚊子，该回家了。还好只是只小蚊子，若真是界海中的大恐怖，只有我筑基才能镇压。不愧是界海里的小蚊子，生命力真顽强。人类，你惹怒我了，准备承受本帝的怒火吧！想当除蚊强者，本帝先除了你。小蚊子，那就别怪本尊了。不，楚文强者饶命，我错了。我愿拜伏在仙尊大人脚下，永不背叛，性命为证。以后我总有不在的时候，若再为徒儿寻个厉害的护风神兽，想必更稳妥。行吧，以后你就是我北极峰第2护风神兽。第2，楚文强者，那第1呢？是你姬师兄啊。姬可是我文族的公敌，没想到本帝竟然沦落到给一只鸡做师妹。季望生果然废物，打只蚊子都要一炷香，请宗主剥夺季望生北极峰峰主之位。那肯定不是普通的蚊子，望生哥哥一定在做一件拯救全宗门的大事。大事？大事就是打蚊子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快看，是望生哥哥出来了！哼，灭一只蚊子就搞得像生死大战了一样。季望生，你不要脸，我们4分还要。二师兄，我若不设下结界，整个宗门怕都会覆灭。放屁！你姬峰主，别忘了你和我师尊的赌约。如今你兄长并未出战，你还要打吗？可恶！本座才元婴巅峰，如何与化神妖兽一战？哥哥难道真的出事了？不行，现在还打就是送死。师弟，我愿赌服输。刚才一切都是我闹着玩，想吓吓师弟。以后神剑锋就是北极峰的附庸。是吗？你筑基在即，不可创下过多杀孽。罢了，若非本座筑基在即，二师兄你已经是一具枯骨了。徒儿，我们回峰。不打了。是，师尊。哎，女儿，等等我！既然胜负已分，都散了吧。这次确实是本座理亏，宗门100年大比在即，不如就由我来筹备，算是给季师弟赔罪。善。季望生，3日后北极峰必易主。谁竟敢公然擅闯我宗姬长老葬礼？姬长老，哥哥真的死了。哥哥，你是极道宗的姬无道。我哥哥万步飞升境，告诉我究竟是谁？姬峰主，是我们赶来救你的途中遇见了天外文兽，姬长老这才成了一具枯骨。什么文兽？季望生，
若非你北极风的鸡，本座怎么会拿出哥哥这张底牌？我要你死！姬无心何在？弟子在。你大师兄姬小人也是因季往生而死，本座命你用这噬骨液杀了季往生。区区一个炼器也需要噬骨液这种极品毒液，不过只要为大师兄报仇，我姬无心什么都愿意。是师尊。徒儿要再下一点，对，挖这皇天厚土，想必徒儿离筑基不远了。什么皇天厚土，这就是块破地。师尊分明是自己懒，就想让徒弟帮忙种地。罢了，今日他也算救过本帝一命，挖地就挖地吧。季师叔，这是我师尊送来温养经脉的百年灵液，特意向季师叔赔罪的。哦，是姬世旨啊。不过本座还有些烦心事，还不想喝。烦心事，不知季师叔可否告诉师侄，师侄愿意为师叔分忧。行，如今本座有了个女徒儿，茅厕得男女分用。这样吧，你就在旁边建个女厕吧。我建女厕？我好歹是神剑锋的结丹天骄，他一个炼器竟然让我建女厕？怎么，不愿意？那你这灵液我还是不喝了。别，封主大人，我建。季往生，你手上的根本不是灵液，而是用7749种毒虫炼成的蚀骨液，哪怕元婴修士沾染一滴，骨头也得化掉。蚀骨液？不过我炼气3万层，喝它不是和家乡的可乐一样？封主大人，你怎么还不喝啊？哦，我这不是看心情吗？建成一间女厕，我喝一口；要是再能给我徒儿配套建出一间浴室，我就喝完。我全建！封主大人，你看，你可还满意？不错不错。那封主大人可以喝了，这可是我一片心意。既然你这么坚持，那好吧。季往生，你终于要死了，北极风就该是主人的。味道竟然还不错，还有吗？你没事？所以我应该有事？难道？封主大人，你想什么？这就是普通能滋养经脉的灵液。哦。封主大人，你当真一点感觉都没有？有啊，爽。怎么可能？我的脸被腐蚀了。唉，自作孽不可活。徒儿，师尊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把他丢出去。他体质特殊，这些东西还让他死不了。没想到本帝这个便宜师傅不少。本座的二徒弟竟然就在附近。这是哪儿了？没想到我堂堂仙界金乌女帝，竟被一根小草斩落，金羽皆失，修为尽毁。小草见地，日后本帝必向你复仇。进来吧。有人？二徒弟竟然经脉尽断，根基全毁，若不再赶紧治疗，
以后只能躺在床上了。你登徒子，不行，现在是人间，本帝未找回金羽之前，还不能暴露真实身份，否则被邪恶势力盯上，人间会失去光明。徒儿，你没事吧？谁是你徒儿？糟了，刚才强词动用修为，气血逆流，难道我堂堂金乌女帝，今日就要落入登徒子之手？流氓！我最爱干净了，你竟然用泥巴弄脏我！徒儿，我是在帮你疗伤，这可不是普通的泥巴，是我院子里的皇天厚土。什么皇天厚土？就你这破院子！还有，别叫我徒儿，我就是死也不会拜你为师的。唉，既然这么不情愿，那就换个气运之子收吧。这是本帝的金羽？难道本帝的金羽都在这儿？就在这座山峰？罢了，登徒子就登徒子吧。徒儿金晨曦，愿拜前辈为师。你刚才不是死也不会拜我为师吗？师尊说笑了，徒儿身为女子是太害羞了，才言语有失，请师尊恕罪。好吧，那你去找你大师姐，帮你安排住处。为师还要出去遛遛这只小蚊子，让它熟悉一下北极风。半夜遛一只蚊子，本帝到底拜了个什么师尊？罢了，等本帝找回所有金羽，重回仙界，就单手镇压了你。唉，虽然心不诚，但以后好好调教调教便是。如此，只要我再收一名气运之子，就能筑基了。奇怪，本帝明明感应到皓月就在北极峰，为何一直找不到？本帝的皓月到底藏在了哪儿？啊切！这是金乌女帝的金羽，怎么会在这儿？别动，它是我的！这就是师尊说的大师姐，怎么和本帝的死对头皓月女帝长得这么像？大师姐好，我是师尊今日新收的弟子金晨曦。金晨曦，这是金乌女帝的名字，长得也像，难道她是金乌女帝？不对，金乌女帝一向爱干净，不可能把自己弄得这么狼狈。大师姐，你手上的羽毛是我的，请还给我吧。二师妹，你怎么证明这东西是你的？师姐，东西就是我的，我还需要证明？这女人怎么跟皓月女帝一样讨厌？谁拿到是谁的，那大师姐就别怪我。宗门100年大比就要开始，二师兄不是觉得我废物，结果在山下安插那么多监视我的弟子作何？当然是忌惮峰主大人的玉树临风、宽宏大量、盖世修为。初闻强者，小的已多日未饮半点血腥，恳请赐一滴小小的血珠吧。那得看你以后的表现。喝北极峰的露水对你百利无一害，去吧。不过怎么大徒弟和二徒弟都不见人？难道是在房间里愉快的玩耍？徒儿为师回来了。徒儿，你们这是在？师尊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拿到了！大师姐，这是我的！谁拿到是谁的。好了，明日就是宗门的100年大比，你们谁表现好，为师就把这片羽毛送给谁。
季师叔又收徒了，又一个风华绝代啊！不过听说这次大比可以让各峰的护风神兽参赛，季师叔手上怎么在逗弄一只蚊子？季师叔等下不会让一只蚊子跟着参加大比吧？此女一看也天资超凡，怎么也败给一个废物。不过本座搬来的救兵马上就到。好了，都肃静。本座宣布，极道宗100年大比正式开始。等等，宁青宁宗主，别来无恙。魔教教主，你来做什么？宁宗主，那么紧张干什么？本座不过是看极道宗100年大比热闹，也派些弟子一起切磋切磋。魔教，不管你们想怎么样，都不准伤害望生哥哥。这么说，极道宗是不愿意了，那就别怪本座全面开战了。什么？最近魔教势力大涨，硬碰硬只会2败俱伤。魔元，你到底意欲何为？当然是来切磋的，不过赌注是要的。若是极道宗输给魔教，就得交出北极峰。若赢了，魔教就将这10万灵石作为赔礼。天啊，竟然真的是10万灵石，这可够宗门修炼1年的了。输了只交出一座破山峰，这买卖值啊！宗主，舍弃小师弟1人利益，就能帮宗门得到利益，何乐不为？没错，北极峰一直不换峰主，那就是可有可无。可望生毕竟才是北极峰峰主，望生，你怎么想的？我可以。季师叔，你这样就答应了，连自己山峰都不要了，不如把北极峰峰主之位让给我师尊。唉，本帝这便宜师尊为了面子又把山峰给卖了，守住北极峰还得本帝全力以赴。本座何时说过不要山峰？魔教而已，倒是大不了灭了的事。哈哈哈哈哈！灭魔教？谁？难道是师弟一介炼器？季师叔，这次可和你上次喝的灵液不一样，真会吹你。信不信随便你们。不过我劝你以后别再招惹北极峰，否则后果你承受不起。季师叔，你就别说大话了。我听说男人爱说大话，哪儿都会变形。好了，都肃静。既然都答应，那本座宣布，极道宗的100年大比正式开始。率先走出秘境者获胜。你也去，本座得不到那2名天骄弟子，我毁掉。是，主人。师姐，我好害怕啊，你可要保护好我。可恶的小草贱婢，竟然将本帝的修为劈得一丝不剩，现在只能躲在别人身后。没修为还进来，就不怕我把你丢在这里喂野兽？不要啊，大师姐，你人最好了，不会抛下我不管的。元婴长老，他们来了。去吧！不好，是魔教元婴长老。元婴长老，魔元，这就是你说的切磋，派一个魔教元婴长老欺负我极道宗的筑基弟子。宁宗主，你们规则里没说啊，我这也不算欺负吧？你，宗主，这事儿还真不能怪魔教。只能说小师弟的2名弟子实力弱，才被魔教挑软柿子捏。的确，这次大比可以派护风神兽参赛，北极峰无护风神兽守护，魔教这才找到机会。徒儿别怕，为师现在来救你们。季望生，徒弟都要死了，你还有心情斗蚊子？不会之前的护风神兽跑了，你拿着蚊子做护风神兽？
望生哥哥，玉雪山峰有巨兽冰凤，要不借你？玉雪，不用，对付魔教元婴长老，我北极峰的一只蚊子足矣。去吧，他们少一根毫毛，本座今晚就把你拍在北极峰山上。多谢除蚊强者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怎么办，大师姐？这群魔教根本杀不完。两位美人儿，如果你们陪本长老双休一晚，我会让你们死得好看一点。本帝的仙月之力已经耗尽，难道今日就要被区区魔教小人玷污？这是师尊随手逗弄的小蚊子。自从本帝成为北极峰的护峰神兽，每天饮雨水、喝晨露都瘦了。没想到为了一抹腥甜如此卖命。哈哈哈，季师弟，你竟然真把一只蚊子当做护峰神兽传送给了弟子，这种普通蚊子连蚊兽都算不上。望生，你可要本座帮忙？当年你爹为宗门战死，本座还能再帮你一次。宗主，当真还有偏心季望生这种废物？宗主不用，我对我北极峰的第二护峰神兽有信心。大师姐，我们大难当前，师尊就送只蚊子过来。看来这次我们死定了，一只蚊子吃肉都不塞牙。吾乃文天帝，元婴修士都不过我的低级食物罢了。我月梦玄宁死不受辱，那就死吧！这是什么？这是蚊兽！北极峰何时有的蚊兽？哥哥也是死于蚊兽，难道是季望生让蚊兽杀了我哥哥？一道宗，你们使诈！北极峰一个废峰，怎么可能有化神期的妖兽做护山神兽？魔元，这确实本座不知。望生，你北极峰有如此大的机缘，你为何不早说？宗主，这不就是我北极峰的一只小蚊子？季望生，你敢羞辱本座！魔元，你魔教输了，难道真想挑起正邪大战吗？没想到极道宗这群人面对魔教还挺齐心协力，看来夺取北极峰上的宝贝只有再等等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宁宗主，刚才本座不过开个小玩笑，这10万灵石你们尽管拿去，我魔教说话算话，不过就怕你们有命拿，没命花。魔族呢？师尊，我们赢了。没错。望生，这是你北极峰应得的。不行，要是灵石只给北极峰，怕会坏了教主大事，我还怎么替哥哥报仇？等等，10万灵石都给北极峰，我不同意。此人的血液也如此邪恶，一定很美味。本帝吸一口，除蚊强者不会怪我的。蚊子，滚开！季峰主，连打我们北极峰的一只蚊子都这么费劲，这样你敢反对灵石都给我们北极峰？没想到便宜师尊虽然是个炼器废物，但运气好，竟然得了只这样强的蚊子。哼！这是在宗门，就该论贡献。击退魔教，难道全宗就没出力？
的确，其余4封弟子都在秘境各处击杀过魔教弟子，而且10万灵石可抵宗门1年的收入，全给北极峰，宗主未免太偏心了。不，魔教分明是望生哥哥赶走的，浴血的灵石都要给望生哥哥。望生，你怎么看？区10万灵石，于我北极峰来说，我还看不上。是吗，技师叔？你一个炼器，我看你是表面不要，心里想要的不行。好了，望生既然说了，那这10万灵石，2万分给北极峰，其余各峰都分1万。这还差不多。其实教主大人早就对灵石下了枯萎咒，各峰弟子一旦吸入，都会灵力尽失，届时只等魔教大军来犯。想不到师尊还挺大方，居然将灵石就这样分给你我2人。师姐，分明是师尊卡在炼气20年，早就放弃了，才将灵石送给我们的。这怎么回事？这是魔气，不好，这灵石被动了手脚，一旦吸入过量，我们体内的灵气就会迅速干涸。不好，大师姐，难道是魔教？快，我们赶紧通知师尊，让他提醒极道宗主。魔教怕就是为了本地的仙月而来，绝不能让他们入侵极道宗。师尊，快起来！魔教给的灵石有问题，魔教马上就要打进极道宗了。就这事儿，来就来吧，为师一巴掌拍死就行。师尊，大师姐，现在我们该怎么办？我没有修为，还不想死啊！分明是师尊卡在炼气20年，早就放弃了，才将灵石送给我们的。教主大人，信不辱命，极道宗上下灵力皆已枯竭，宗门大阵失效，如今全宗灵气不足，管他什么鸡妖文兽，同等被压制。很好，接下来就兵分2路，本座就去会会那位修仙界第1美人，你就带人去北极峰，务必找到仙界至宝。至于北极峰那2个女徒弟，姿色不错，一并给本座抓来。遵命。师姐，我们得赶紧去通知宗主，师尊他根本靠不住。姬无道，这是魔气，你竟与魔教联合。无心徒儿，最初在擂台上你师兄会死，此女也脱不了干系。岳梦璇，今天我就先活捉了你，为师兄报仇！我的手！就凭你，本帝乃仙界皓月女帝，战斗经验无数，即使成了废人，也不是人人可欺的。是吗？放开我！本座真搞不懂你们1个2个天之骄子，为何要拜一个废物为师？既然你们不从，那就死吧！大半夜的休息，吵什么？徒儿，二师兄，我劝你收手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后果自负！季望生，你还没睡醒吗？如今全宗上下都中了枯萎咒，灵力枯竭，你的鸡妖和文兽都被压制了，你拿什么跟我斗？季师叔没想到吧？那些灵石全都被动过手脚，北极峰现在就是个砧板上的鱼肉。知道和不知道对我来说区别不大。季望生，你就别嘴硬了，快把仙界掉落的至宝交出来，否则我就让你亲眼看着你的2个宝贝徒弟魂飞魄散。至宝？什么至宝？我这北极峰遍地都是宝贝。女儿，你没事吧？季望生，你这个废物，你自己不行，别连累我女儿啊！算我求你了，
赶紧把什么狗屁宝物交出去吧！行吧，我说过我北极峰遍地都是宝，等我挖出来，你们可别说不想要。这怎么回事？是锄头强者，他又来了！刚才他一锄头，竟然挖走了镇守仙界根基的混沌原石。挖一块破石头出来干什么？喏，这就是宝贝。一块破石头会是宝贝？你当本座是傻子？幸好师尊不知道，他们要的是本地的仙月。师尊救我！姬旺生，既然你不交出仙界至宝，那你的徒弟只能去死了。不过我问你，我哥哥是不是你支持那文兽杀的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不过若真是那只小蚊子，它只会主动吸食至恶之血，那你哥哥也不是好人，也算是为大陆除害了。你好，很好。那今天我就当着你的面享受你的2个好徒弟，用他们来泄愤。那怪不得我了。徒儿，闭上眼睛，免得做噩梦。师尊，此等威力，难道这把锄头是神器？不好！姬旺生在本教主面前动武，你也配？教主大人，您总算来了！魔教教主，没想到二师兄为了一己私欲和魔教合作。那又如何？姬旺生，现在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交出北极峰至宝，给本座磕头认错；二，本座现在就让教主大人当着你的面，好好伺候这些你在乎的人。姬旺生，整个极道宗遇难都是你害的！才不是，都是姬无道联合的魔教。旺生哥哥才是最委屈的人。旺生别管我们，若北极峰真有至宝，绝对不能交给魔教。这北极峰遍地是宝，你们怎么都不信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那本座就先拿着修仙界第一美人开刀。听闻摘下宁宗主面纱者，便是你的夫君。既然姬旺生不识趣，那本座就勉为其难收了你。儿敢！宗主，旺生，宗主，刚才紧急我没什么也没看见，我不是故意的。贱人，本座要将你们所有人挫骨扬灰，我以魔二听令，全部杀绝。旺生，我的灵力回来了，而且还有助于突破。不仅如此，我极道宗的护宗大阵也恢复了。这姬旺生不就打了个喷嚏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们这么看着我干嘛？我不就是打了个喷嚏？一个喷嚏？不可能！这一定是那件从仙界掉落的至宝发力了。我筑基巅峰了，本座也一跃至化神巅峰。之前杀本地这具原身的就是神剑宗，这次该本地报仇了。师
敢欺我极道宗，死！怎么会这样？教主大人就这样死了？乱了，全乱了！看来只有妖族出手才能对付北极风了。就到你这宗门叛徒哪里逃！追！我曾经说过，谁能摘下面纱，看见我的真容，我就嫁给谁。那个宗主，我确实是看见了你的脸，但都是事态紧急，面纱真不是我故意摘的。而且我若娶你，我那2个徒儿指不定骂我吃软饭。北极风有我姬旺生一天，就没人能动北极风分毫。我先回去了。他看见了我的真容，可他终究只是个炼气期。若本座真履行誓言与他在一起，宗门上下如何能服？罢了，就当一切都没发生过吧。唉，女儿等着妈，妈绝不能再让你跟着这废物师尊受苦了，否则那天命就没了。望生哥哥，玉雪回来了。洛玉雪，刚才若不是你要回来找季望生，怎么会让季无道那叛徒跑了？我才不放心宗主和望生哥哥共处。宗主向望生哥哥提亲，玉雪还怎么嫁给望生哥哥？玉雪，别胡闹了，快回去休息吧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治好你一体双魂的毛病。好的，望生哥哥。枉我炼气3万层，竟连一个一体双魂都束手无策。待我筑基攻成，便可调动大道法则，为玉雪分离魂魄。就是不知我这最后一位徒儿会在哪。本帝近日算出那能引动界海大恐怖的界灭香丢失人界，岳家主，你可有消息？回女帝大人，小人已经派出所有岳家部下寻找，实在不知啊。什么？没有界灭香，本帝还如何超过齐星瑶？我等拜见大陆最强星瑶女帝，女帝大人万福。要我说，这秦烈雪虽强，比起她姐姐星瑶女帝，终究是差了点气势。什么差了点？我看比起星瑶女帝，秦烈雪什么都不是。秦星瑶，凭什么从小到大，我事事都不如你？等我找到界灭香，引来界海之力，这整个大陆都将臣服于我。届时，我会把你狠狠踩在脚下。废物！以后岳家的一切修炼资源全部收回。女帝饶命啊！界灭香，季往生的茅草屋里有半截破香，也叫这名字，难道就是界灭香？不管了，只要这女帝能把女儿从北极峰要回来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启禀女帝大人，灵父知道界灭香的下落。你确定那传说中的界灭香会在这种地方？
儿，快出来见见你爹啊！爹，本帝乃天地孕育的皓月，肯认这具凡胎的母亲，已是天大的宽容，还来个爹？妈，你找他们来做什么？我已经拜入仙门，自当与凡尘斩断因果。女儿，你拜的这是什么师尊？上次你小命差点都没了。听话，跟你爹和我回去嫁人，平平安安过一辈子不好吗？人界没有一个凡人能配得上我，你们有什么事就和我师尊谈吧。梦璇，你这个不孝女，擅自逃婚，你知道给岳家惹了多大的祸吗？幸好为父遇见了严寒女帝，今天我就是绑，也要把你这个逆女绑回去。来人！你是我徒儿的爹，伯父。凡人一旦踏入仙途，便与过往斩断。他已是我北极峰的弟子，凡尘俗事与他无关了。还有，我这院子没我许可，闲人免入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哼，一个连乡下都不如的破院子，也敢在本家主面前装神弄鬼，今日我还就非进不可了。怎么会？老爷，你怎么了？女帝大人，老爷他……此等反事，竟可匹敌天道。看来那传闻中的界灭香真的就在北极峰了。没想到北极峰峰主一个炼气期的废物，竟能得到界灭香。若本帝能得此香，何愁不能超越姐姐？将岳家主抬回去，寻神医续命吧。他已触碰禁忌，命数已尽，能活多久，全看天意了。什么？梦璇，你看看你都做了什么？你这是要害死你爹啊！你以后一定会后悔的，妈不管你了。都说了，修仙后与世俗斩断因果，擅自干预他人命数，是会付出代价的。峰主大人，北极峰风光秀丽，灵气非凡，小女子甚是喜欢，不知可否在此暂住几日，观摩一番？非北极峰人不得入内。这废物峰主什么意思？本帝都已经放下身段，他难道不知道本帝是谁吗？我乃大陆严寒女帝，这是10万极品灵石，本帝愿奉上以示敬意，不知峰主大人可否通融一样？10万极品灵石，就算买下整个极道宗也绰绰有余了，没有人会拒绝。这些小玩意儿对我无用。这可是10万极品灵石，修士眼中的天文数字，你竟然觉得是小玩意儿？峰主大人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能让我进去？拜我为师。你说什么？本帝乃人界严寒女帝，你让我拜你一个炼气为师？区人界女帝也敢影响本帝挖地？人界严寒女帝秦丽雪，原来是她。不过在我仙界皓月女帝面前，也敢称帝？唉，想进我的院子，只有这一个办法。你这是在找死！可恶，有界灭香在，这院子的禁制之力堪比天道，强闯只有死路一条。我堂堂严寒女帝，难道真要向一个炼气废物低头？罢了，人只要能超过秦星瑶，拜一个炼气为师又如何？等拿到界灭香，第一个就镇压了这废物师尊。好，弟子这就拜见师尊。不对，他并非气运之子，只是沾染了他姐姐的一丝气息。怎么，强迫本帝拜师是怕了？不，你还不够资格。不过你姐姐秦星瑶倒是可以拜我为师。你是在羞辱本帝！我只是实话实说，你还不够资格做我的弟子。好一个实话实说！但北极峰，本帝今日是尽定了。惹怒本帝的下场，
就是本地麾下10万战修，必将踏平你整个极道宗，让尔等在大陆除名。望生发生了何事？北极峰灵力有如此大的变动？严寒女帝，望生这是怎么回事？宁宗主，你来的正好，你最好让你这不长眼的峰主认清自己的身份。区一个炼器，也敢拒绝本地拜师？不好，秦烈雪虽不及她姐姐星瑶女帝，但麾下战修无数，实力深不可测。要灭掉极道宗，易如反掌。望生怎会惹上她？望生，严寒女帝肯拜师，应是我极道宗的荣幸，你为何不愿？宗主，只有大陆气运之子才有资格做我的徒弟，比如他姐姐秦星瑶。秦星瑶，还是秦星瑶！凭什么就连一个炼器废物都选他不选我？既然你们都喜欢他，那就一起给我姐姐陪葬吧！糟了，秦王生这是彻底激怒女帝大人了。完了，难道极道宗终究是要毁在我手里？不就是10万战修？你们稍等片刻，我去就回。跑了，季望生就这么跑了。季望生竟然把整个宗门的烂摊子就这么丢下了。宗主，这就是你一直维护他的结果。才不是，望生哥哥说不定真的去组织大事去了。玉雪相信望生哥哥。走了也好，望生，别再回来了。师尊呢？师尊跑路了！师尊也真是，每次自己惹出来的烂摊子，还要徒弟来收拾。师尊你也跑得也太快了，跑路怎么也不带上我啊？我还是个弱女子啊！可恶，承载本地修为的金玉到底藏在北极峰的哪儿了？今日极道宗就将从大陆除名，本地的10万人族大军何在？是女帝大人，全军听令，准备虚空穿梭，踏平极道宗！你是何人？胆敢阻我严寒帝君？灭你的人。怎么回事？本地的10万战修为何还没到？难道是人数太多，虚空传送变慢了？一群废物，还得本地亲自出手。布阵，绝不能让他毁了宗门！啊！极道宗，今日难道真要毁在本座手上？皓月剑士第一式。这股气息是皓月，大师姐她竟然是我的死对头皓月女帝！可恶，本地金羽还未寻回，现在还打不过皓月，等本地找回金羽，重回仙界，再找皓月算账。一个炼器废物的弟子，竟有如此神通，看来留你不得。
看来这次徒儿是不能帮你收拾烂摊子了。师尊，为师说了10万战修而已，你拼什么命？为师已经顺手灭了。你一个炼气灭我10万大军，季风主你还没睡醒吧？女帝大人不好了，10万大军全灭了！什么？说谁干的？就是他，就是他！师尊，他，本帝那可是10万精锐战修，怎么可能？我确实是炼气期，但谁说炼气期就一定弱小？一派胡言！他不过是看错了。严寒女帝，你身为女帝不护佑一方，我极道宗也不是任人宰割的。今日我极道宗3000弟子在此，你若执意动手，未必能占到半分便宜。可恶！若是强行动手，势必两败俱伤。更重要的是，烈雪，安分守己，莫要妄动邪念。若是惊动了姐姐，让她知道我在寻找界面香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不，我一定要拿到界面香超过姐姐。但如今只有我严寒女帝秦烈雪，恳请封主大人收我为侍女。堂堂大陆严寒女帝，竟然对姬往生一个炼气为弊。望生哥哥果然最厉害了，玉雪最喜欢望生哥哥了。这师姐疯了，她可是女帝。罢了，皆是命数，起来进去吧。谢封主大人。幸好只是收为侍女，此人本帝总觉得有问题。望生，你说实话，北极峰上是不是真的藏了什么惊天动地的法宝？宗主，我说了，北极峰遍地都是宝，可你们都不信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无论如何，你万事小心。不好！宗主，发生何事？妖族大军突然来犯，猛攻我人族东海边境。星瑶女帝正号召人族所有宗门，派大修士前往相助。秦星瑶，你不是号称人族最强，高高在上吗？没想到也有向天下求援的一天。这次我看你输给妖族，还怎么当最强女帝？你们随我即刻出发。望生，你修为尚浅，留守宗门便可。秦星瑶，这名字好像就是我那第3个徒儿啊。等等，宗主，我也去。哈哈哈哈哈！人族最强女帝，我看也不过如此。妖族，休得猖狂！两位妖王大人果然神威盖世。姬无道，你所说的仙界至宝，当真就落在这人族境内？千真万确，晚辈还知道那至宝就在极道宗的北极峰。秦星瑶，你听到了吗？立刻交出极道宗的北极峰，否则水淹大陆！仙界至宝一旦落入妖族之手，人族将万劫不复。我人族修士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。北极峰，你们休想燃起分毫！简直不知好歹！那就先水淹了你这东海边境！难道今日人族危矣？谁找我北极峰？
妖王大人，此人便是极道宗北极峰的峰主季望生，如今修为还在最低的炼气期。哈哈哈哈哈！原来他就是闻名大陆的那个废物峰主，看来你们人族真是没人了。姬无道，你这人族叛徒，我极道宗没有你这样的峰主。叛徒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林青，你马上就会知道我的选择有多正确。妖王大人已经答应我，只要助他找到仙界至宝，我就是新的人族领袖，区峰主之位，我才不稀罕。是吗？人族修士都听着，我妖族与魔教不同，向来言而有信。现在弃暗投明，投靠我妖族者，本王可以既往不咎。难道天要亡我人族？不，绝不！我人族最强女帝秦星瑶，今日在此立誓，无论何人能平息此番妖族浩劫，我秦星瑶都拜其为师，尊其为人族之师。秦星瑶，这是为了搬救兵，破釜沉舟了。哦，拜师？望生，对面可是妖族，开不得玩笑。不就是平个区妖族吗？很难？等等，望生，这不是开玩笑的。季望生，你一个炼气上去，是想给我们极道宗丢人吗？望生哥哥加油！等你成了人族功臣，玉雪一定要嫁给你。师尊，此事非同小可，你还是先退到我身后。为什么你们就是不信我呢？要是信我，刚才说话的功夫，妖族已经平定了。区区一介炼气后辈，也敢在此大放厥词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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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原来是两个快入土的剑道老骨头，今日本王就让你们入土为安吧！瀚海无量！怎么可能？连人族两位前辈也……看来人族是宁死也不交出至宝了，那就水淹大陆，本王自己取了。难道今日我人族必亡？还得我来。师尊，小心！沧海力拼。不可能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掉落人界的仙界至宝？犯我人族者，死！妖族败了，必须逃！仙界至宝竟然只是一捧土！不，我还要为哥哥报仇！我还要成为人族领袖！我不能死在这里！宗主有令，叛宗者当就地正法。赢了！人族赢了！啊！多谢前辈出手，晚辈秦星瑶信守誓言，愿拜前辈为师。3日之后，我将举办拜师大宴，昭告天下。行，不过你伤得不轻，先跟徒儿们和我回北极峰吧。是。随意一捧土，便能令沧海力平，他绝不是普通的炼气期修士。不行，皓月现在太强了，要是发现我就是金乌女帝，还不把本帝炖了？本帝要赶紧找到金羽。如果没猜错，我这个二师妹绝对和金乌女帝脱不了干系。徒儿们这是要睡了，也是，早睡早起身体好。刚回来，为师也没什么招待的，啃个玉米垫垫肚子吧。这真的能吃吗？不，
只要是他给的，定非凡物。多谢师尊赐宝。茅草屋还有屋子，你随便挑一间住下吧。为师先去睡了。这是大道碎片，一根玉米里竟然蕴含如此磅礴的大道之力。如今我距离飞升只差临门一脚，不可能，那可是妖族，清心瑶怎么会平安回来？还要飞升仙界？不，界面香，我一定要找到界面香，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我秦烈雪才是最强的。整个北极峰我都找遍了，我的金玉肯定藏在师尊的房间，到底在哪儿？师尊也真是的，修炼没个样，睡也没睡香。我看之前的神土都是受本地的金羽影响，才有那样强的威力。我的金羽，难怪本地一直找不到，师尊竟然把本地的金羽当成了枕头。本地可以重回仙界。本地的皓月到底在北极峰的哪里？难道意外被师尊藏起来了？这是本地的皓月，就来在这水池之中。只要本地用皓月恢复修为，就能重回仙界了。锄头强者，本地一定会向你复仇。我宣布，拜师大典正式开始。弟子秦星瑶拜见师尊，日后师尊便是我人族之师。我这是触击了。快看，是雷劫！谁家筑基会有如此大的雷劫啊？我也要飞升了。师尊，我也是。原来刚才毁天灭地的影像是三位女帝同时飞升引来的。我就说季峰主筑基怎么可能引起这么大的动静？你们当真要飞升？师尊放心，等我们先把仙界安顿好，就来接师尊。接就不用了，记得回家吃饭就行。是师尊，连飞升的机会都不要，也不知道便宜师尊怎么想的。大不了本地以后常回来看看便是。姐姐，你敢飞升，我就点燃界面香，让这整个世界给你陪葬。界面香，唉，还是被他找到了。烈雪，放下，不要再错下去了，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从小到大你永远都比我强？天赋、名声、人心，现在连飞升仙界都要被你抢先一步，我不服！别听他风言风语，那不过是师尊房里一根普通的香，连点灵气都没有，能掀起什么风浪？普通？我的功法天生便对界海气息敏感。我能清楚地感受到，这香里藏着足以毁灭一切的力量。不对，这真是能引来界海大恐怖界面香，这东西怎么会在师尊手里？糟了，界面香一经点燃，到时不只是人族，整个世界都会面临灭顶之灾。姐姐，你这是后悔了？可惜晚了。刚才的话我收回，就算你现在放弃飞升，我也要点燃它，谁也阻止不了我。界海，传说中的界海真的被打开了。完了，全完了，大陆要毁灭了！来吧，都来吧！只要借助你们的力量，我就是此方世界的主宰。姐姐，
到时候你和你那废物师尊都将跪在我的脚下，是吗？我以大陆星瑶女帝之名起誓，此方大陆邪物禁止通行。我乃仙界皓月女帝，此方地界邪物禁止通行。怎么会？姬王生一个炼器，徒弟竟然都是女帝！帮忙！徒儿们，其实为师已经筑基，抬手便可镇压。罢了，你们毕竟大了，你们就练练手吧。秦心瑶，你终于输了，输给我了！连三女帝联手都不敌界海，大家快跑啊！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姬望生3个徒弟竟然都是女帝！望生哥哥果然最厉害了，这些都不在望生哥哥的话下。这下真的完了，界海大恐怖就要降临，但我宁青就算死，也不会成为界海傀儡。宗主，世界毁灭倒不一定。望生，你确定？这一切种种，难道望生的炼器实力只是表象？季完生，你个炼器懂什么？难道你要靠那把挖地的锄头拯救世界？没错，就靠一把锄头。旁人都说我是炼器废物，却不知我是炼器3万层，炼器每翻一层，修为翻倍。而我如今以炼器3万层筑基，界海在我眼中也如同尘埃。什么？师尊，徒儿们放心，为师去就会。这世上竟然有炼器3万层，这怎么可能？这不是送死是什么？还白白给界海的大恐怖提供了养料。可界海确实关闭了，我相信师尊。姐姐，界海分明是得了养料，暂时关闭。只要界面相燃着，界海马上就会重新。怎么会？界面香怎么会自己熄灭？燃起来！给我燃起来啊！毁了，界面香毁了。我就说我相信师尊。秦烈雪，你为一己私欲，妄图引界海邪物降临，让大陆万劫不复。我以人族女帝之名，判你永镇人族天牢，生生世世不得踏出半步。不，姐姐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！终于结束了。可是师尊，我堂堂皓月女帝，竟然连自己师尊都护不住。的确，师尊虽然平时不着调，但确实算个好师尊。不，两位师姐，师尊绝不是我们表面看到的区区炼器。还记得师尊说他炼器3万层吗？可3万层也还是炼器，难道炼器3万层的意思是每炼器1层都修为翻倍？师尊以炼器3万层筑基，真的强大到超乎我等想象。这里就是界海了。呵呵，没想到一个满身土腥味的筑基期蝼蚁也敢进入界海。我乃界海大帝，快把你们刚才关闭界海入口的强者叫出来！强者？不就在你面前站着吗？狂妄！你分明只是区区筑基期，这种拙劣的谎言，本帝会信？既然你急着投胎，那本帝就成全你。
么？你竟然随手一挥就能挡住本帝一击？竟然是只小羊羊，还挺肥的。你一个筑基期也敢调侃本帝？死！我是筑基期，可我却是炼气3万层筑的基。在大陆上，我实力一旦全开，那方天地根本承受不住我的量气。小羊羊，你还是更适合当食物。是。肉质倒算筋道，剩下的就带回去给那3个徒儿尝尝，正好给他们透支了不少灵力。是谁竟敢杀我亲弟，还把他吃了？你多久没洗澡了？连周身气息都是一股馊味。咦，我乃界海天帝，界海的统治者，炼气蝼蚁，我要让你魂飞魄散，为我弟弟报仇！诸天寂灭，万法归吾，死吧！小牛牛，你们伤我徒儿，窥视本座所在大陆，别挣扎了。不，这股力量，你怎么可能只是筑基期？你早已是神剑无敌！叫什么叫？以后你就是我院子里除草的。既然是一家人，那就整整齐齐的回去吧。季望生，你确实无敌，可这里是界海，进入界海的人，从来没有人能不迷失方向。迷失方向？我挖了这么多年地，这诸天万界还没我认不出的路。不仅仅是路，是你所在乎的一切都会被拉入界海。看着吧，你最在乎的人都会因你永远困在界海。是吗？我看未必。已经半个月了，师尊还是没有回来。难道师尊已经……没想到本帝想到这个便宜师尊身死，竟然会觉得很伤心。不，两位师姐，我信师尊。师尊临走前说过去就回，师尊一定会解决界海的一切。我的本命皓月消失了，几无圣火也在熄灭。是界海，界海的力量还在影响大陆。难道师尊也对界海无可奈何？师尊已经……几息之间，大陆太阳、月亮、星辰竟然都消失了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宗主大人，洛风主不好了，3位女帝大人出事了！什么？糟了！望生哥哥回来发现徒弟出事了，一定会伤心的。宗主，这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是界海之力，连女帝也不能。
难道这个世界终究要毁灭吗？王生，你现在又在哪里？这是极道宗的收徒广场。这里是哪里？本帝为何在此？皓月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才是仙界最强女帝。胡说！金乌女帝，我才是。好了，两位师姐都别吵了。你敢叫本帝师姐？不对，好像被锄头强者挖下来后，我们3个人会拜同一个人为师。以后你的确是本帝师妹。一起拜师？那我们是拜谁为师？好像有什么很重要的东西，我们都不记得了。这还用想？我们3人当然是拜入这极道宗的最强峰——神剑峰。宗主大人，收我徒！宗主大人，收我徒！这不就是之前的收徒大会？难道这是界海搞出来的幻境，想把我困在这里？有意思。徒儿们怎么也在？岳梦玄、金晨曦，还有那位人族天骄，这些资源全是你们的，何必去那个只有废物的北极峰？峰主大人，你是说我们3个天资卓绝，却要拜入极道宗的北极峰？这怎么可能？没错，我们现在就拜入姬峰主门下。徒儿们，你们不是已经拜我为师了吗？这是在干什么？师尊，奇怪，本帝怎么第一反应是叫这个废物峰主师尊？一定是魔障了。季峰主，我3人才刚到极道宗，何时拜过你为师？季峰主，你一个炼气期的蝼蚁，也敢自称我们的师尊？为何这位季峰主总给是一种很熟悉的感觉？你们真的不认识我了？可笑，我堂堂皓月女帝，仙界的主宰，会拜一个炼气期的废物为师？皓月不会拜的，本帝又怎么可能拜？此人眼神倒也清澈，可惜脑子似乎不太好。我乃人族最强星瑶女帝，我的师尊必是顶天立地的大能，岂会是他？唉，看来你们真的不记得为师了。不过他们的魂魄分明就是我那3名徒儿，看来他们都受界海影响，记忆已经模糊了。可惜我筑基后实力太强，这幻境对我无效。季师弟，休得无礼！你北极峰就是个废峰，3位天之娇女岂是能收的？他们要拜的是我神剑峰。是吗，二师兄？季师弟，是与不是，我说了不算。你可以问问他们3人愿意拜谁为师。我们拜入谁，也绝不可能拜入北极峰。二徒儿，你敢推为师了，小心被我打屁股喽！你竟然想打我屁股，变态！徒儿们，胡闹也该有个限度嘛。不过你们之前都已经拜我为师，现在当着为师的面改拜他人，不太好吧？季峰主，我们到底何时拜了你为师？季师弟，我看你是在梦里梦见的吧？季无道，有些东西你不懂。
不过之前我能收他们为徒，这一次也不例外。是吗？那是拿你那把锄头收徒，还是靠你那座破山峰上的泥巴地呀？唉，之前在大陆很多东西显露不出本来面目，是因为那方天地太脆弱，承受不住。既然这里是界海幻境，正好让为师的几个傻徒弟开开眼界吧。这是北极峰，季师弟，你把我们带到你这破地方干什么？破？那你们看好了。这是仙界的皇天厚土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北极峰就是宗门最烂的废峰，你纪王生挖了20年的地，挖的竟然是仙界之基皇天厚土。这件皇天厚土里的道运，是本地穷极一生都未曾触及的本源大道，竟然只是他院子里的泥土。我们之前竟然还嘲笑他挖地。二师兄，你不是一直想要北极峰的宝贝吗？喏，这种石头，我这院子里遍地都是。一块破石头，纪王生，你少在这故弄玄虚！你以为拿块破石头就能吓住我吗？你这是黔驴技穷了！哎，二师兄，我说话你为什么总是不信？我若说这不是破石头呢？怎么可能？这是仙山！你院子里随便一块石头，就是仙界的一座仙山。季峰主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哎，我说了我是你们师尊啊。罢了，等你们从这场梦里醒过来，就什么都明白了。不过说起来，其实在现实里，二师兄你已经死过一次了。什么？我已经死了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我们真的在做梦？没错，你们确实还在做梦。啊！如果这一切都是做梦，那这皇天厚土还有这仙山，其实都只是你捏造的幻象。是也不是，不过时间不早了，为师还有正事要做，再不把你们送回去，大陆可是会长时间失去光明的，到时生灵涂炭，罪过就大了。师尊，你到底……我也该去彻底解决界海了。已经整整3天了，日月星辰同坠，天地无光。若3位女帝再不醒来，世间灵气枯竭，大陆必将陨落。女帝大人，你们醒了！两位这是怎么了？太好了，危机解除了！我记起来了，我们好像被界海控制了，然后好像做了个梦，好像还梦到了师尊。望生，你们见到了望生？好像是，不过记不清师尊具体说了什么了，好像是很重要的事情。小牛牛哪里跑？你竟然没有迷失在无主编织的界海幻境！无主，所以你背后的主人才是界海真正的源头。是又如何？比起无主，你的力量不过尘埃。是吗？仙尊大人饶命啊！我等并非有意为恶，只是被此逆界海术侵染，迷失了归路，才化作这般模样。界海之术，无主就是界海之术。仙尊大人饶命啊！界海之术就在界海的尽头，该说的我都说了。好了，不玩你了，带我去找那棵树，我还得回去让我那几个傻徒弟给我做饭呢。渺小的生灵竟能找到本源之地，你敢再上前一步，你的神魂就将成为我最好的养料。
小树苗，老老实实当棵树不好吗？非要长得这么歪瓜裂枣。可恶的外界生灵！不，我知道你来自何方，你就不想回家吗？我可以送你回去，回到你原本的生活。代价就是你将永远无法回来。你在这里的一切，你的徒弟，你的宗门，都将与你再无瓜葛。你选吗？1个月了，还是不见望生回来。季望生，以前我确实讨厌你，但你为大陆牺牲自己，以后我洛玉幽就是你的人。望生哥哥，玉雪也会一直等你的。唉，算时间徒儿们都飞升3个月了，说好等我回来的，还不回来给为师做饭。3个月了，师尊还是没有一丝音讯，就连锄头强者也没找到。伤本地的小草见地也不见了踪影。如果便宜师尊出事，本地心里这么难受。难道师尊真的死了？师尊，你没死！师尊，你真的回来了！死？为师只是去界海挖了棵树，而且我就是你们一直在找的竹头强者和小草见地。啊！师尊，那界海的大恐怖呢？喏，不就在这儿？他就是你们拼死都封印不了的界海力量源头。为师觉得他长得挺别致，就顺手挖回来，给院子添点绿化了。可恶的低阶生灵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